没下雨啊，我怎么听到下雨声啊？我去，蚂蟥雨，快离开这里！奇怪，这荒山野岭的，怎么有超市的扫码声啊？豺狼，快跑！哎，有青蛙哎，快找找！就是叫的有点奇怪。哎，别找了，有蛇，快走吧！你听，是不是有猫头鹰啊？这是响尾蛇的声音，快走啊，大姐！怎么有小孩哭啊？好恐怖啊！是不是有野兽啊？哦，这声啊，这声没事。